那么通常呢，在祈愿法会的这一做法会有这个一个习惯，一种传统，就是我会要说一段话。那么我也不会说些什么以前没说过的话，大部分呢都是已经讲过的，大家以前也听过的。但也由于是以前说过的，你们以前听过的，那或许就说啊，这都说过了，就不在乎的话，这样也不好。虽然说讲的都是这些旧的但还是请求允许我再讲。首先最开始还是要说一些感谢的话。我们这次第30届祈愿法会算是挺圆满的。任何一件事情，它都是很多很多的因缘成熟，才聚合才能够成熟的。它不是靠某一个人或者某一个因或者某一个缘而能够成事的。任何一件事情都是有好多好多的因缘聚合而成，所以这是我要感恩的。这件事情本身就是我们应该感恩的。我常常说，感恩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感恩不一定是，并不是因为经典中这么说才重要，而是事实上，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感觉。因为当一个人你有感恩的心的时候，其实你也不需要有太多的逻辑或者是原因，你自己心中就会觉得很舒服，因为有一颗感恩的心。然而一个不懂得感恩的人，无论他可能任何条件都再好，但他还是很难真正感到喜悦或者感到开心。所以我一直觉得感恩是一个想要得到快乐的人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我想在最开始，我想要向所有嘎举祈愿法会里面这一次的许多工作人员，无论你的职位是大是小，做的事情的不同，我都要首先要谢谢你们。当然，每一次祈愿法会会看到，都会有一些不同的主题，有一些跟往年不一样的活动。或许呢，许多工作人员都会觉得，哇，这样好辛苦，怎么我总是给他们那么多的麻烦哦？每年都换一些主题或者一些不同的活动。但是呢，也请求这个工作人员你们能够，因为你们的这种身口意的付出而圆满了这样的法会，所以谢谢你们。那嘎举祈愿法会最重要的，也就是我们说有4众，就是有僧众、俗众这样的聚合，所以它也被称为叫做嘎举大祈愿法会。所以祈愿法会之所以能够圆满，很重要的就是我们有僧众也就是我们有男女的僧众们，由于你们的参与，而且是这么远道而来，在这么多天当中，为了佛教，为了众生，我看到你们都尽一己之力，尽力的升起善心，认真的在祈愿跟回向。
我想，这也真的是一件很让人开心的事情。还有尊贵的长贡仁波切，还有加查仁波切、苏曼高旺仁波切，还有天部洛珠等于仁波切，还有许多的堪布、许多的这些祖古们、仁波切们，你们的本身的佛系事业都很繁忙，但还是为了佛教、为了众生，看到祈愿法会的重要性，而愿意来参加这几天的法会，这真的是我们的福气，也是很难得的事情，所以要谢谢他们。记得500年前，这个第7世大宝法王屈扎gal措在噶千穆朗，就是这样的一个法会祈愿法会当中，他就曾经说，不同民族的众生聚集在这样的一个祈愿中，祈愿法会中而一起发愿。他当时就有这样子发过这样的愿哦，而我们现在真正实现了第7世法王的愿望，因为我们法会中有来自于世界各地的这么多的法友们，你们也是远道而来，而且是这么的辛苦来到了这里，有许多是来服务的，来奉献的，来护持这个法会的，也有许多的法友是来护持供养的，还有很多法友来参加法会。我们在同一个音声、同一个曲调上、同一个祈愿中，我们一起发愿，在这样一个难得的圣地，我们能够同心协力，我们共同的心愿，为了众生，为了世界的和平，这是有这样的难得的相聚的因缘，这真的是谢谢你们，谢谢所有法友你们的参与。还有我们祈愿法会之所以能够举办，能够有这样的法喜充满的这样一个聚会能够发生，它就都是因为有佛教才有可能发生。佛教是遍满一切，没有任何分别的。然而我自己算是可以代表是藏传佛教其中一个支派。我们看到藏传佛教，它在雪域西藏弘扬起来，还有许多在藏地周围这喜马拉雅山区的许多这些法友们，还有好多喜马拉雅的居民哦，当地的居民你们也来了，而且你们也做了许多的供养。更重要的是，你们也来到这里，我们一起祈愿，一起参与这样的法会。我想，这代表了我们之间的信心，跟这种三昧耶戒是没有任何过患的。所以也要谢谢你们的参与，这是喜马拉雅地区的民众们。该说谢谢的对象太多了，因为太多了，可能有一些有的没想到的呢，我在这里就说大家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大家。总之呢，所有该谢谢的呢都谢谢你们，那就不说你们的名字喽。那么还有一些话呢要跟大家说，就是
可以说是我的一些想法、一些话，想要跟大家分享吧。但是在藏语当中，藏族习惯当中说一些话有的时候会变成说很多话，所以你们要了解。今年法会开始之前，我们举办了噶举辩经法会。那这是什么样一个活动呢？这主要是我们噶举当中的佛学院的学生们在不到1个月的时间当中，那讨论跟辩论有关佛教的经典。这是这样的一个活动啊。当时我们有一段讨论，当时主要谈到了这个一些戒律方面的讨论，其中有谈到释迦牟尼佛的教法是否注释。针对这一点，在佛法当中呢有提到，那就重点就在于有没有这种3个基础的这种传统。什么叫做3种基础的传统？是指这个是指出家众的一个受持，这并不是在家众要具有的。所以呢，佛经中记载说，如果具备着这3种基础的传统受持的话，那么就是有佛教，而不仅是具备而已而且还要是认真的有这样行持，那就代表佛教是存在的，有注释的。所以呢，这时候我们就看到寺院当中呢，对于这3种基础的修持是不是具备呢？每个寺院都不太一样，也都不太一样。也有一些呢，也跟律典当中的行持有点相违背所以我们想，哪一些做法是符合律典，哪一些不符合律典？我觉得哪一些呢是必须要分辨清楚的，所以这就是我们讨论的其中一个主题。那根本上来说，那一段的讨论呢非常的好，但只是讨论的好没用啊，重点还是要如何去实施。所以在几天的讨论当中，也说到讨论了这么多，但如果不去实践的话，那不是白说了。所以也因此呢，我也跟各个佛学院、寺院呢也都说明了，希望大家呢，总之符合律典的，无论如何，你可能只是走了一小步，做了一点点，这都是我们该去做的，都只要符合律典的就该去做。如果什么都不做，就这样待着不做改变的话，那真的佛教是毁坏的。那么真的这种3种基础的传统呢，就会丧失的。所以我们也都开始了，我们就开始实践跟实施了。是怎么做呢？就是有的佛学院当中呢，就是其中当中这3种传统当中，比如说解夏安居，那会看到各寺院解夏安居有的时间不同。那总之希望说这个解夏安居的时间，我们各寺院要统一举办解夏安居。所以就算寺院没办法完全统一，但是至少先从佛学院开始，就是在夏安居的时间要统一。这不是我个人的说法，而是当时大家讨论的结果。那么在解夏安居通常是有1个半月的时间，然后就解夏。虽然说是要3个月，但是呢，真正的才1个半月。当然，针对这样一种情况呢，也有不同的说法就是为什么会变成这样的情况，有不同的说法，那就有另外一种说法。但是呢，这些说法呢，也是有些，比如说按照了一种说法。就是说，在一些特别情况之下呢，本来应该3个月，但因为遇到一些特别情况，所以就改成1个半月但这种说法有点太牵强了。
那这是因为特殊情况才这么做吗？这是那因此那样的情况，所以总之呢有不同的说法，所以最后统一呢就是说所有至少佛学院开始下安居的时间就是3个月。我觉得这样的时间也很好，因为呢佛学院的话，总之它也能够不间断的继续佛学院的上课，这是非常好的。所以在夏天这3个月当中，很多我也有这样的机会跟大家说了。那当时我说的时候，大部分的僧众都在那点头，猛点头。我想那大概他们也都觉得那样好吧。这是其中一个决定，但我相信，希望慢慢的呢，未来更多的寺院都能够恢复这样的一个传统哦。就是譬如说3种，就是第一个，比如说是结夏安居，结夏安居是一种，然后还有布萨等等哦。还有譬如说这个结夏安居的时间也要3个月，就是慢慢希望各个寺院都能够这么去做。但无论如何呢，佛学院先开始，因为至少是个开始，这样也比较容易先做到。那么在夏安居这个期间，我们祈愿法会有制定许多的规矩嘛，所以就在各寺院的这个夏安居当中呢，我觉得祈愿的规矩就可以很适合夏安居里面呢再去训练，让大家再练习。要不然呢，祈愿法会很多的规矩哦，会变成就是祈愿法会的时候大家才要这么遵守，这样去做，这样不太好。而其实呢，希望大家记得这些祈愿法会里面制定的僧众的规矩，这就是佛教的，就是佛陀所制定的僧众该有的规矩。它不仅是这个对整个整体祈愿法会很重要，而且呢，大家回到寺院当中，我们平时的规矩行持呢也都是非常重要，而且对大家也是会有帮助的。所以我希望呢，在接下的时间当中呢，也按照了祈愿法会的规矩去做。之前讨论会当中也有谈到这一点，希望大家别忘了。好，要说3句话当中，这是第1句话。接下来呢，第2句话，那这是跟我们一些学习有关哦。这也是在辩经法会的讨论会当中有谈到的。那当时我就说僧众，你们有什么建议提出来？平时呢，其实那些头就是主事者都不太真正知道寺院喇嘛僧众到底很多想法是什么，所以一些执事或者是主事者呢，就很难真正的管理照顾到他们。尤其我们常说持教者，但如果说你对整个教法的情况不知道的话，那你这个名只是徒有虚名而已。所以当时我也就问了他们说，寺院喇嘛们，你们自己有些什么想法都提出来。当时呢，他们就提出了一些建议，当时提出了很多建议，大部分都是跟他们的教育跟学习有关。那当时呢，我就有一个想法了。我常常想说，我们常说一个修持者有2种，一种是男众，一种是女众。那我们说4众，4众的话就是我们说佛陀的有4众的这样一种说法，就是比丘、比丘尼，还有优婆塞、优婆夷，就是男众居士跟女众居士。那我们说只要4众具备的时候，那这4众呢，就像是一个房子的4根柱子是一样的。所以如果我们想要新建一座这个广大的一个佛教的房子的话，那就必须要具备这样4众的4根柱子才有可能的，不然的话是无法建立起这样的一个佛教的。
所以呢，当时我就想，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这4众呢，是我们真的要好好的照顾他们，也要注重他们的教育，这是我觉得很重要一件事。而尤其在这当中，女众的修持者，无论是出家或在家众的文思修方面、教育方面，更要多加的注重。为什么呢？有的时候因为一些文化传统，很多时候呢就对女众的比较轻忽了，他们的教育也好，就比较轻忽了。我觉得这是不好的，因为你看到，甚至释迦牟尼佛，他都提到说，他都给予了女众所有修持的机会。同样，我们身为佛陀的追随者、佛陀的弟子，那我们更应该这样子来做。尤其是如果你是主事者，那更应该要给予女众的行者，无论是出家在家众，各种修持跟教育学习的机会。那总而言之呢，我们看到在噶举派、冈仓派，就是我们冈仓里面有很多很多，不论在印度啊、不丹啊、尼泊尔，有许多这些女众的尼寺女众的寺院。那寺院里面的确都还有许多有关这种我们叫五堂功课，比如说这个法器的等等仪轨这方面的训练。但是呢，在经典的学习上呢，似乎机会就不如这个男众那么的丰富了，各种的资源也都比较缺少，就是这些佛学院经典学习的资源是比较少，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们应该多努力的。那当然这部分我们一些男众的僧众们应该多要提供这样子的帮助。我们如果只是说只是要你们这样去做，可能你也不见得会去做，一直说。所以呢，要给你们一点时间，譬如说，在2013年呢，无论是社类学、心类学，可能2014年呢，那我希望所有冈仓的女众呢，也举办一个辩经法会。总之呢，大家聚在一起，那么就可以针对佛陀的教法跟正法呢去弘扬。那当时也做了这样的决定。那至于说尼众僧人要如何去学习跟教育呢？那细节倒是没谈。但总之呢，2014年我也会来。那地方还不确定。总之呢，我希望所有的尼众呢都能够聚在一起。别的辩论先不谈，至少实际上针对于社类学、因类学跟心类学这3部分呢，去辩论、去讨论，举办尼众的这样的一个辩经法会，我觉得这是一定要、非常重要要举办的一件事。只是说要举办，这还不够，还需要有一些规划、有一些计划才行的。因此呢，我希望呢之后回去呢，各个尼众寺院呢，你们可能在还不回去之前，我们聚在一起，可能先讨论一下，或者需要我的什么帮助，也可能都可以讨论一下。还有我们该如何举办那样的法会，可能都一起讨论一下，这会很好。总之呢，我希望女众的学习跟教育能够更加的提升，这是非常重要的。尊贵的达赖喇嘛尊者也针对这一点不断的在提醒，告诉我们要这么去做。还有很多的这些各教派大师们也都在这么做，也都告诉我们应该要这么做。那我们更是应该要这样去实行的。那或许这个尼众们可能心中会想，那些男众僧众在那边讨论了那么多，他们自己开会怎么把这么大麻烦丢给我们并不是这样的。但这真是没办法，教育很重要。总之这是第2点。好，第3点，这也跟教育有关。我们说在印度呢，在过去这个
以前在印度他们的比如说那烂陀佛学院他并没有真的分说这是佛学院，那是闭关中心，并没有。譬如说他不会分我是佛学院，所以我还没有去实修，或者说我在闭关中去实修的，就说我没有学习，并不会的。但好像慢慢说佛教似乎慢慢的衰败的时候呢，大概你可以说或许就是没有办法在实修学修并进。那或许呢，跟慢慢的呢，总之，佛学院跟佛学院跟闭关中心就开始分开了，实修跟学习就开始分开了。那现在呢，甚至还在分呢，就是佛学院跟寺院又分开了。那佛学院也甚至觉得，寺院你们没什么，寺院还觉得佛学你们不怎么样，互相在那边说来说去的。这实在是没什么意思，没什么意义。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说佛教要怎么去支持它呢？就是要学修并进的，就是学习跟实修并进的。如果不融合的话，说的再好听，佛教也都已经毁坏了，是没有用的。所以我们常常说，学习跟实修这是要同时并进，是非常重要的。因此，我希望在佛学院当中呢，也同时要注重实修，不然呢，佛学院学生有时候都不太喜欢那个修法，就是共修都会觉得怎么又要修法了。但是重点还是你的心态是什么。那同样在寺院修法的时候，寺院当中只是负责修法的时候，也不太注重佛学院的教育，所以我希望同样在寺院当中也应该多注重经典的学习尤其主事者，至少你们要给予这些寺院的僧众要有一些，譬如说这种道次第的学习或者入菩萨行论或者是佛子行等等这些论点的教学。好像是去年吧，在隆德寺也定了一些新的规矩吧，也不能说新的，就说寺院也应该对于这种内明，就是佛教的内明，也就是佛法经典的学习，应该给他们一些僧众，就是给寺院修法的僧众也有这样学习的机会，不然呢，这些僧众只会吹法器只会修法，那真的是太可惜了。那这个僧众的这样的一个出家的机会真的就糟蹋了。当然要会吹奏法器是很重要，但重点是你要知道为什么要吹奏这些法器，还有念诵仪轨的意义到底是什么，这个必须要知道。要不然仅仅是外在的一些外向上会一些吹奏法器，那没什么用的。尤其进入到密乘，尤其是密乘的修持它的是这些仪轨各种法器等等是有甚深的意义，它都是结合了升起次第跟缘起次第这样的一个修持的。所以必须要有一些理解的，就是你的心中呢要有一些，至少要有一些了解，不然呢你的修持是无法真实做到的。所以我希望在寺院当中呢，也应该对于这些经典的，至少你要对于这些修法的文字，它的意义要有了解，这是很重要的。那至于要如何去推行如果说只是说不做不讨论细节，这样也是不行的。所以我自己也会盯着。也希望各寺院的主事者，你们也要盯着这个教育上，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总之呢，我该说的3句话，就是这3个重点，或者3个要点说完了，其他没有要说的了。